人自行车环中国地158天，8600公里，我将离开秦皇岛，进入唐山市。158天的骑行，我翻过了太行山、蒙古草原、大兴安岭、小兴安岭、三江平原、完达山、长白山山脉，如今即将进入华北平原。加油！没有关注的可以点个关注。出发啦！早晨起来我就给大家分享一点干货。昨天晚上住一块的舍友在北京大学电子工程系，所以我简单问了一下他是如何才能这么厉害的。你觉得就是上学学习好的原因是啥？是本身就喜欢吗？还是说勤奋和努力？主要是不排斥那个东西，就是愿意花很多时间。哦，就是本身喜欢。花时间的过程中是不会排斥那个行为的。明白了。我简单总结了一下，其实每一位学习比较好的同学，排除他们的天赋以后，共同点就是对学习不排斥，并且愿意花费时间去学习。此时此刻，我也联想到了我骑自行车环中国的这件事情。我觉得是只要你喜欢骑行，就看你愿不愿意拿出时间了。我可能是为了自己的梦想愿意拿出时间的人吧。早晨收拾完之后，骑上我的自行车，准备开启今天环中国的第158天了。今天的早餐，我们往前走一走啊，走出北戴河，走出北戴河，我们再吃早餐，起码走出这个旅游区。北戴河的超高物价还是劝退了我，基本上一顿早餐，在别的地方可以吃2到3顿呢。在旅游季节这样的物价的话，也算无可厚非。不过我就不高消费了，找了一个大娘，问了一下路，顺便买2个桃子吃吧。跟大姨问了个路，顺便买大姨2条，这叫礼尚往来。今天整体的骑行目标是从秦皇岛的北戴河去往唐山境内。预计全天的骑行应该在7个小时左右，打算100公里吧。秦皇岛有几个路段真的是挺不错，它修有城市的绿道，一些喜欢散步、跑步、骑车的人就可以专门在绿道上骑行了。同时通过地图能看到，从秦皇岛去唐山要走过好多条河流啊。比如说我们目前能看到的包括戴河、洋河、大浦河还有滦河，像中间的这些小河流那就更不计其数了，这些全是。俗话说兵马未动，粮草先行，我感觉我已经骑出北戴河这个旅游区域了，找了一个店儿看看吃个饭。没想到北戴河是真的大呀。这饭店您猜怎么着？一份凉皮要15啊，一个饼4块，就普通的饼。也就是说，我想吃饱要花34。啊，不吃了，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往前走。然后就是各种过桥，各种过河，基本上都是地图上看到的这几条河。其中比较值得一提的便是这个滦河。它是整个秦皇岛和唐山的分界。唐山，我来了！这里是江各庄特大桥，离开秦皇岛，进入唐山。自此开始，环中国之旅又将新添一座城市——唐山。什么？对，不用不用，我有，谢谢。好的，你注意安全啊。刚进唐山没多远，就收获了2个小迷弟。之后唐山给我的印象便是很多很多的工厂，基本上都是一些钢厂啊之类的。哇，感觉还是一个重工业的地方。因为工厂太多了，导致整个路况并不是特别的好，尤其是空气。那我沿着整个唐山的海岸线前往天津方向了。
之后走到一个叫王滩镇的地方，发现天气变得很不好，而且开始阴天了。在镇子里边溜达了一圈之后，必须要找一个避雨的地方。那这一间尚未装修完的门市便成了我的最佳选择。虽然里面的环境稍微有一丢丢恶劣，但是搭个帐篷应该问题不大。因为根据我的经验，今天晚上一定会下雨。找到一个避雨的地方还是很有必要的。这就是我环中国第158天，从秦皇岛到唐山的全部经历了。没有关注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支持一下。一个人，一辆自行车，一场环中国之旅，特别的帅。